下面请您欣赏相声《捉放曹》表演。一个是刘九如，还有一位是大老李啊，李硕的两位老师，说一段叫口吐莲花呀，说的不错，我也会，我会口吐铁莲花，我不好奇，会就会吧。开玩笑，那咱们下去休息休息，歇会儿。周老师又请上来了，又是我上来啊。周老师相声说的非常不错，大家可能都有目共睹，非常蔫坏的一个角色，蔫坏，说话特别哏啾，特别喜欢您的艺术。有词儿我都听过，喜欢您的艺术啊，谢谢。相声说的不错。您夸奖，继续努力吧。我一直在努力，不敢松懈。再过个十年八年的，你就赶上我了。我说我还不如他呢，就差一点儿，就差一点，差哪一点儿？就差那么一点。不错，挺好。是啊，回头多跟我学学。不要那么散漫，我还跟您学一，跟我学，我就不要脸了。学什么呀？学哪方面？学不要脸呀？那你这辈子都学不会了。哪方面？你要说不要脸，谁来得过我呀？咱不是说哪方面，相声演员在舞台上应该多知多懂，什么都得涉猎到。哦，无不知百行通，对吧？是的，应该跟我学学，学学您啊。我不是一个说相声，您怎么着？大家都看得出来哈，我不是一个说相声的。你到底什么身份？你都说了一场相声了，你还一场？刚才上来的根本就不是我。三个，那这是一场骗局。刚才那是孟鹤堂。认识我吗？我认识。不认识。不认识。介绍一下吧。谁介绍？我介绍一下，能说你自我介绍一下完了。自我介绍一下，在京剧界有我这么一号，大号小号。人说话有点太脏了，不是，就是有名气还是没有名气呢？有名气啊，有名气，大家都认识我，那就是大。跟你聊天怎么有味道？没刷牙吧？就是有一号，您有名号，有名号。我是该问你有什么名号吗？我还没有想好。那你提它干嘛呀？都行啊，叫我孟老师也可以。哦，孟老师。啊，和刚才那个孟鹤堂我们是同宗。他叫孟鹤堂。很好吗？行，孟老师。您唱是京剧界。京剧。您是唱京剧的呀？唱京剧的。哦，哪宫啊？唱京剧哪宫？什么意思？就是你扮演什么？哦，什么都可以啊，什么都可以。哦，
最拿手的啊，大花面。您什么？大花面呢？我看您不像大花面。那我像。您像大发面。大发面吧。大花面。大花面什么意思？花面吗？花脸吧，您用的。差不多。啊，大花面。唱花脸的。唱花脸呢？花脸。嘿。没想到。没想到吧。啊。没事多跟我聊聊。孟广禄。孟老师。别。您跟他是不是有什么亲属关系呀？你看，差点让他瞧出来啊。差点让他抢死你！姓孟唱花脸的孟广禄老师，我就是长头发了，我就是孟广禄啊！哎呀，你们这个发套我摘下来，这是真的，这摘下来，这长的刚长的头发啊，皮毛一体的。哎呀，花多少钱吧？哎呀，值得花。啊，真值！嗯，这屋子也点了，行，也点了。哎，你看，这我们观众这个听相声来的啊，您那么热情，嗯，但是对您这个艺术家呀，但是表示尊敬，是吧？啊，但是能不能都得让您在这唱一出啊？啊，大伙儿欢欢迎！有什么往这表演？这么。这么大一个孟广禄往这一站，啊，怎么能说唱就唱？嗯，那不得需要一个班子吗？您干嘛？需要一个班子呀？你有班子干嘛？您这有班子吗？我们这有一榔头。榔头干嘛呀？班子？什么班子？戏班子。戏班子呀？啊，哦，没有，那你没法唱。没法，怎么没法唱啊？你们这条件不允许。条件不允许，没关系。怎么呢？说话呀，问我呀。哎呀，我这个意思表达那么明白，还不明白吗？问我呀，到哪儿？问您什么呀？您这个反应够灵敏的呀！我说呀，咱们呀
唱一回捉放曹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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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捉放曹啊！捉放，捉放曹就是捉曹放曹，对，好，放。啊，分一分角色啊，甭分了，全是你的。放，那你干嘛呀？我教你呀，我帮你听听。你帮我打一个梦梦梦想想去，不是您得唱啊，啊我还得唱，您应该得唱，记着你，你想唱谁你来，那我成功，你成功吗？成功，咱们先做个小手术吧，把大夫那大锯拿来。我没直过发。我也没因为植发受过伤了。成功，中牟县令，成功，成功。哎，那我来谁？您当然是曹操啊，大花面吗您？这么多年我才曹操是花。哦，大曹操，曹操脸啊！您前面啊在演一个小花脸王顺。咱们把这个桌子往后搭一搭。我先进一下啊，好，咱们把这个桌子往后搭一搭。谁呀？您，咱俩。孟广禄跟你搭桌。你听过吗？啊？疯了吧你？有病吧？要点小脸不要了？怎么搭孟广禄？你这跟你搭个孟广禄长头发了？对，兄弟，孟广禄跟你搭档，你扫听扫听，你上外边扫听扫听，别怕，风大舌头，你的舌头，你扫听扫，到哪儿不是孟广禄自个儿搭的？心虚，体还虚。跟您在屋里聊天儿，好久不唱了。孟广禄唱的一个不，真棒，蓝椅子，那是折叠的。啊啊，好，来吧，那个把我那个寿衣给我拿来。您需要点什么？寿衣啊，我穿的那个寿衣，长袜吗？寿衣，寿衣啊、嗯、您可刚吃完饭怎么了？这点钱不全糟蹋了吗？京剧里这行话是就身上穿的花花绿绿的，这块死花花绣的，绣一煎饼，绣煎饼，嗯，哎呀，看出是天津市本的，挺面团的，不是鸵鸟啊，蛤蟆，皮皮虾，前面还有浪花，行了，了解了，这一呼啦圈。戏穿的那叫行动吗？对了，对了，行动啊，行动！我怕说行动，你听不懂。行动，哎，有没有？你说兽医，我就听得懂了。行动有吗？没伴儿什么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谁说到的呢？这个大褂多好，就穿这身。对呀、啊，那咱俩都穿红大褂，区分不了人物。我包一包头，拿你们这手绢，行吗？可以分一下人。好啊，好，你看，您先聊着，艺术家就是艺术家，人家有的是办法，你瞧见没有？啊，俩人都穿大褂，分不出这个主次格来。他包一包头啊，就分一下这个人物了。您一会儿一看啊，哎，你看那个包头的，那个
孟老师，那就是孟老师。哎，我不高明的那个帅小伙呢，就是成功周九良。啊，那个老话说得好嘛，不捯饬人不好看，捯饬完了能上眼，准漂亮。哎，你为什么呢？行，好，好，乐着，没事，你挺好看的。好吧，这就是曹操的风貌。好好好，这个我跟您说两句啊。说什么？我没有乐队。哟，那怎么办？没有乐队啊，还用嘴学啊？用嘴学，不用点吗？对呀，知道，给哐哐声啊，知道，都是用嘴学出来的。咱也哐哐吗？咱不哐哐吗？还有别的呀？哎，好嘞，咱对后台。好，哎，咱是开始，看，那就开始吗？开始了。好嘞。您打架了？好，打架了。京剧咱不是祭祀的，你跑这祭天来了？不是锣鼓点儿吗？什么锣鼓点儿？这什么家伙事儿啊？这我哪时候没打点唱啊？小锣啊！像你刚小锣不就完了吗？你说小锣呢？啊，小锣，小锣什么声儿？发贼！你告诉发贼吗？告诉发贼的吗？你得说清楚喽！你怪我老您打点唱啊！双翅飘，大雷，黎明不息落逍遥，大
大爷。哎呀，就怕这个突然这空气凝住了。我们商量个事情好不好？我这儿说左右，您搭个下肩儿，哟。怪谁？怪你！哎呦！耶！受不了！大爷！哎呦！耶！受不了！大爷！这叫灭霸。
好宝剑，哎呦我天哪！你看那宝剑，你昨晚做独狼宝剑，你怎么害怕呢？谁呀？你赶紧下去吧，赶紧下去。宝剑入库，入库，下堂领杀，太爷，滚！太可气了，走开！一定将此国曹操压上一盘来。没来。捉曹放曹，曹操没来。他没来，我们捉谁放谁去呀？没人了。你呀、谁呀、你不是曹操吗？哦，对呀、我是曹操啊。那王顺呢？王顺就下去了，没事，没大事了。王顺就搁这儿。对呀、那不好意思啊。嗯。王顺，你在这待会儿。孟老师啊，哎呀，光路啊，光路啊。魔鬼已经纠缠住了你呀、要不要用这种语言好不好？这怎么了？就是您演曹操就行了啊。那王顺怎么办？王顺得帮助他待会儿啊。哎呀，我得在这待会儿啊。我干嘛去啊？对，你在这待会儿。将此国曹操压上堂来，哎呀，这可是大花脸。将此国曹操压上堂来，大哎哈！我来个大哎嗨呀！大花脸吗？大花脸。曹操上来问声问题，你琢磨琢磨，自己想想是什么？喂，对呀，喂，对呀，你入半天气，你没入进来呀，这玩意儿。四句唱，哎，唱不了了。打刚才大雷嗓子已经冒泡了，我怎么唱啊？你多好啊，自个儿万一来椅子在这台上一坐，你这坐台在这儿。你的灵魂被魔鬼纠缠了，对不对？我唱。你这坐着多舒服啊！咱俩换，咱俩换，你来，你唱。别废话，你行，你换，我来。这坐多舒服，对不对？嘿嘿嘿，真好。来，将从此的曹操压上堂来，放起来，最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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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放起来，最好嘞！黄梅开的黄梅花，正面朝。怎么还蹦字呢？这锣。挑担日虎穴躲藏。中某先死状我母通中某切把大浪滴水压呀过好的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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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的
说呀。往下说。上面站着。往下说。你叫谁往下说呢？谁往下说呀？往这说啊。我词往下说。你说什么？您一句不会。谁说不会？提醒一下。哎，我说全了，他不知道咋回事儿。嗯，不知道放哪儿。哎呀，下面站的可是刺破曹操，既知无名，何必多问？下面站的可是刺破曹操，既知无名，何必多问？下面站的可是刺破曹操，既知无名。猪八戒上这儿来吗？不是曹操吗？曹操啊，曹操，你还想确认几遍呢？是曹操，是曹操，是曹操，是曹操。这个本事银河不归说呀？哎，阎良本县银河不归。呀呀，呸！啊呸！退，退我一口，不退你五口，断你死。想俺孟哥自出师以来，上还吃屎了。出师啊，出师是我听错了，不完了吗？想俺孟哥自出师以来，不要受他的误导，他已经被纠缠住。俺们的自出师以来，大鬼天子，下鬼父母，远观一个学学的县令，你待怎样？当真不会。我